今天女儿也吃猪脚。来吃梨子了，你又来吃梨子了。嗯。你们都说不带这个小家伙，今天带上这个小家伙啊，带上这个弟弟。来，那水过来一点。对，哇塞，就今天爸爸炖的大猪蹄好吃吧？嗯，吃。我也要吃。还有酸辣生姜。看直接炖多好。就吃炒爆辣椒。我还要吃。要吃啊？他刚刚家里的你为什么不拿？他辣子的。你吃梨子，什么都不拿啊？拿看看。嗯。哇，这么大一口一口的。对啊。比你爸爸吃的还多。好好的吃梨，好好的吃。妈妈这个要吃。出来一个。嗯。你看吃吧。等下你家里有猪蹄。拿了大猪蹄吗？对，我们回去拿大猪蹄。看人家把凳子。别过来，可以。那你坐哪里啊？你不是要回去拿猪蹄吗？就回去拿大猪蹄啊。嗯。大猪蹄香吗？香。我这也香。我坐在这，我坐在这，你坐在哪里？这里有这个。